前方测速照相速限70公里。爱车装了 GPS， 一路顺畅好服务。央广爱的 GPS， 带你找到真幸福。央广爱的 GPS， 让我们大家找到真幸福。亲爱的听众朋友，我是爱的 GPS 人生导航的单元主持人王小凤。今天很开心能够继续请到了我们在上次节目当中请到的苏曼的星空新闻部落格版主苏曼，再度来到我们节目现场。苏曼你好。哎，各位听众大家好。哎，还有导播你好。今天很开心呢，能够再度的请到我们的版主苏曼来到我们节目现场。当然了，那也就是因为呢，在我们现在全球哈，你是说《少年派》这部电影吗？对对对对对对对，它是应该是说全球第一个上映的国家。全球第一个上映的国家就是在我们台湾，对，那是由我们的李安导演所导演的《少年派的奇幻漂流》这部电影。我们在上次节目当中听得相当的过瘾，但是真的是意犹未尽，所以今天我们再度请到了苏曼来到我们节目现场，来跟我们大伙儿继续的来聊啊。苏曼，我们在上周呢，你曾经提到《少年派的奇幻漂流》这部娱乐价值很高的商业电影哈，同时这也是一部很有哲学性的艺术电影。那这两者之间，会不会有点矛盾呢？难道不会有冲突吗？而两者之间的并存，是不是也可能牺牲掉了某些各自原本都会有的表现力呢？好，这个问题我觉得很有趣啊。这个问题其实大家长期以来都会去讨论，就是艺术跟商业之间的那个关系是不是有冲突性。它其实我们如果认真讲，它其实就像水跟火一样，其实他们是彼此是互相排斥的，是很难共存的。对呀、可是呢，我是觉得说，如果我们将我们的格局放大一点了，将我们心胸放宽一点的话，其实让商业跟艺术来做个联姻的话，其实不是也挺好，因为它能够保有它现实的利益啊，又能够满足艺术的创作，这皆大欢喜嘛。其实我觉得也很好啊。何况李安他既然是在电影公司的资金的支持下去拍摄这部电影的话，他当然是要兼顾他个人的艺术理想跟电影公司的商业利益啊。在商言商嘛，对，一定是这样的。那电影它才会有市场嘛。这种情形呢，其实我觉得它很类似像那种中国哲学，是我们在中医里头讲的那种五行的关系。其实他们彼此是互相滋长，然后互相养育，互相支援啊。对，我觉得其实商业跟艺术其实是不一定要说那硬邦邦的，就王不见王，就死对头。然后导播，你刚刚有问到，就是说他们这两者之间是不是会产生冲突？或是对啊，这也是导播也心里面也蛮矛盾的。我就觉得这个问题，今天我一定要问问看我们的苏曼是什么样的个人的独到的看法。我是觉得说，其实这的确是个问题啊。不过我觉得这对李安导演来说，他就是一个考验的问题了，就对他是一个很大的考验。可是我们据媒体报道得知哦，这部电影呢是福斯电影公司在去年就是2012年了，最卖座的一部电影，全世界的观众跟影评了，对这部电影的评价也都是正面比较多，所以很显然李安是在这个夹缝里头，他找到了一个共创双赢的平衡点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很不容易的啦。其实像这种商业跟艺术结合的例子哦，又成功，其实也并不是没有过，像前几年那部《阿凡达》，然后那也是很经典啊。那我觉得像这种由商品变成艺术作品的这种例子，它其实反而更让人家印象深刻。所以我觉得像这一部《少年派的奇幻漂流》，我觉得他们并没有失去他们商业的价值跟艺术上面的成就，所以我觉得他们配合的非常好。所以我觉得李安之所以今天能够成为这么国际享有高知名度，我们实在是也没什么话好说。我们真的也是与有荣焉呐、是没错、当然刚才苏曼讲到了这部电影呢，它基本上它是结合了商业的一个价值，是也同时更是一个艺术的一个成就、我觉得这个部分呢，既然我们的苏曼对于我们这部电影有这么高的评价啊、而事实上这部电影呢，它也是一个很视觉的东西嘛啊、我觉得这个电影它基本上都是要有一个视觉的东西才能够吸引一般的乐听人呢、那丰富的视觉场景呢，往往比较能够讨好观众的欢心呢。对，那么少年拍的奇幻漂流是有很长的电影时间，几乎都只有这个少年拍跟这个老虎。哎，
那就这么简单的这两个场景哦，为什么还能够满足电影的这些观众们他们的情绪呢？我想就这么两个东西啊，它能够把这个整个场景能够让我们大家都吸引过来，哎，我觉得这也是蛮奇怪的一件事哎。导播，我觉得你真的是一个很会发现问题，而且很会找问题的提问者。我们是干记者的嘛？对，我觉得我如果不专心一点，我可能会被你考倒了，真的。所以我真的要更专心一点。我觉得这部电影呢，真的它有很长一段时间，它都是锁定在拍跟孟加拉虎。这只孟加拉虎在电影里头名字叫做理查帕克，哦，然后他就说跟这只老虎各种遭遇哦，其实很长，在叙述他们两个在海上漂时间很长，对啊，很长的时间呢。对，可是问题是说很奇妙，是说我们在看电影的时候一点都不会觉得烦闷，你也不会觉得坐在那边好像快要坐不住了，对，一点都不会。那我个人的感觉是说，在这部电影里头，它藏了很多的机关，哦，什么藏了很多机关啊？这个好奇怪啊，哎，什么叫很多机关啊？苏曼，你说我很会发问，嗯，可是我也觉得你是吊足了我们所有人的胃口了。小凤姐现在就觉得了，你说我很会问问题，你呢又很会卖关子，咱们两人可真的是棋逢对手，高手过招了呀，哈。导播，你真的是很有趣，你不仅很会找问题，又很幽默。其实我说的机关，那只是一个形容词的，不是真的机关，哦，不是真正的机关了，吓了我一跳。当然不是，不过我个人倒是真的希望有造。就我能够写一本推理小说，设计各种杀人的机关，那才真的是叫人吊人胃口啊！我们也知道苏曼自己本身呢，对于命理啦也是很有专精研究，同时呢，他又是一个媒体人呢。哦，在我们农历新年即将要到来的时候，我想这个呢也列为你在这个新的2013年的时候呢一个非常好的心想事成的东西。小凤姐在这边要先预祝你，谢谢导播。我也很希望我有一天可以写一部推理小说，嗯，不过我们好像把话题扯太远了，对不起，我还是言归正传。OK， 好，我说的机关哦，是说在这一段其实不算短的时间里头，其实李安导演他其实是运用了镜头去颠覆那个暴力，就是原先这一段过程其实是他有一些小说里头他呈现出来其实是还蛮暴力，因为他们为了求生嘛，所以他们可能会去杀一些动物啦，会去吃一些动物，而且都是生食，所以其实那个是有点暴力的，而且有点血腥，嗯，可是因为李安他运用镜头，所以他营造出跟阅读时候很不一样的感受。其实我们都知道爱跟死哦，这两个议题是人生很重要的两个现象，嗯，因为人生它离不开爱跟死，所以让我们的生命才会变得比较丰富，可是它相对它也让我们的生命变得很沉重哦。拍跟孟加拉虎，他们在沉船之后，虽然他们两者的他们物种不一样嘛，一个是人类，一个就是老虎，可是我觉得他们两个都是面临相同的问题，就是他们肚子如果没有吃饱就会饿死。对，所以呢他们彼此为了要真实，他们其实之间的关系是一种紧张跟对立，可是如果两者当中有一个死掉的话，其实那又是陷入一种非常的寂寞，嗯，一种精神上非常孤绝的一种状态，哦，那我们知道有时候精神的苦闷呢，其实是更容易让人产生那一种生命那种很苍茫，还有一种生命好像即将到尽头的那种苍凉的感觉，哦，那因为拍他是人类啊，他可以很清楚的去衡量利益得失，而且他也可以很清楚表达自己的情绪，可是理查帕克就是孟加拉虎，他是猛兽，我们没有办法去评估他内在的情绪是怎样。没错，对，可是我觉得这一段呢，就是我觉得那原著小说还有李安导演的厉害，就是说其实我们从孟加拉虎他前后的一些反应表现呢，譬如就是说他跟拍一起漂流到食人小岛之后，其实有很多情节的叙述，就我们可以慢慢理解到，诶，这只孟加拉虎他已经慢慢从兽性逐渐进化到灵性的部分了，哦，不然的话其实这么长的漂流过程227天这只孟加拉虎早就把拍给吃掉了，早就吃掉了，对，他为什么不把它吃掉，而且拍还可以让它活命到最后又回到人类社会，好温馨的感觉。对，这只孟加拉虎根本他也没意思要吃掉拍嘛，他根本是潜意识把它当成就是一个亲密战友了嘛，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呢，其实如果说去看小说你就会知道，其实这整个过程我这样叙述听起来好像就是非常的提升，对，可是你看小说的时候，原著小说在叙述的时候，其实它里头有很多场面哦，其实你是很难以想象，就是说那是非常的恶心暴力，因为他会去吃一些生食，譬如我记得它里头要讲到什么蟑螂啊，嗯，什么之类的，嗯，可是
我们在看电影的时候你完全看不到这些、哦、而且还相反它是非常的美丽，虽然它跟原著好像有一点出入、哦、出入了，可是我觉得李安在整部导演的整个铺陈的上面他其实一点都没有去影响到原著精神，而且他甚至就是他有一个心灵升华的一种感觉。哇，真的是让人觉得这部少年拍的奇幻漂流哦，让李安这位专业导演他非常的用心呢、哦。事实上李安呢他这次呢运用很多的镜头呢，像刚才我们的苏曼也跟我们聊到了，非常详细的跟我们聊到，那就是他用这个镜头呢颠覆了很多暴力的一些场面啊、哦，让很多像是完全只是兽性的东西呢而把它赋予了很多灵敏的生命在里头，对，让人家感觉到虽然是暴力的场面，可是它完全不是那么的残忍血腥，甚而就让人觉得很残忍，会到了那种让人觉得很恶心的地步，完全没有。我相信这是这部电影当中呢苏曼呢跟我们聊到这么的让人感觉到说哎，我非看不可啊。台湾呢在农历新年的时候我们有九天的假期，目前呢这部少年拍的奇幻漂流这部电影呢也正非常非常夯的啊，非常隆重的在上映当中，我们也真的很期盼我们的听众朋友如果您有空的话也能够进电影院去好好的看一下这部电影。苏曼今天跟小凤姐的这个访谈呢也让你们能印证一下这部电影是不是真的如苏曼所说的。我们在一段好听的音乐之后跟苏曼继续的聊少年拍的奇幻漂流，它除了很多隐喻的部分是很精彩，同时它更是一部很能够激励人心的温馨电影，感动人心的部分苏曼要如何的跟您分享，待会儿见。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亲爱的听众朋友，您现在收听到的节目是台北国际资讯站爱的 GPS 人生导航的单元，我是单元主持人王小凤。今天非常开心的能够请到了苏曼的星空新闻部落格的版主苏曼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苏曼，刚才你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啊，聊到了如何把商业跟一般所谓的文学的东西呢，能够用两者平衡的方式，娱乐性的价值高的商业电影跟一部哲学性的艺术电影把它给重叠，或甚而至把它完全吻合在一块，的确是相当的困难。但是在少年拍的奇幻漂流当中，我们看到了李安他的确做到了。那么在这个当中也有很多的隐喻的部分让人觉得是感动人心的。对，这个部分能不能请我们的苏曼也在今天的节目当中跟我们大伙儿一起来分享。好，没有问题。嗯，我想、哦、我先举一个就是爱因斯坦曾经说过的一个例子啊，他就是说如果说你跟一个漂亮女孩子并坐两小时，你会觉得说那大概是只有两分钟而已可是你如果叫你在忘了时间的存在，对，忘了所有的存在，没错、啊、可是如果叫你去热炉子上面只不过是叫你坐两分钟，你就会觉得你好像坐了两小时，两个小时， 对， 对， 对，这就是相对论了、嗯、我为什么要举这个例子，就是说因为这部电影里头或是小说里头，因为拍在海上漂流227天，其实我们算一算大概就是7个半月吧，那我们其实我们如果在现实生活里头半年多一下子就过了嘛，对，可是在你不是那种普通情，是在一种非比寻常情形之下呢，其实那种时间的感受会因为很多心理因素它会产生扭曲、嗯、那每一个心理因素它可能又会去影响到你对时间移动快慢的感受，那尤其当我们感受到一件事情呢，如果它持续的时间太长或是它过得太慢，那那件事情本身又不是那么好玩的时候、嗯、你就会开始感觉到那甚至是一个非常枯燥乏味，甚至你还会产生就是那种焦虑崩溃了，要焦虑的不得了， 对，你可能快要不行了。那我觉得李安会回到台湾来拍，这是无形当中的，其实我们可能看不到的，然后我们也很难说再具体去说啊，李安说的这段或是说去捕捉到什么，可是我觉得那是一种非常无形的一种心灵的力量，这很多事情是我觉得都是
具有参考价值的。所以我也希望刚导播问我说、okay. 诶，我今年有没有什么新的计划，其实我当然希望能够看更多好的电影，然后看更多好的戏剧，还有写更多好的文章。其实我也希望能够在心灵的这一块能够帮助一些朋友，因为有时候业余的时候也是会帮朋友这样看一下他的命盘啊，帮他们就是解答一些人生的困惑、啊、尽我能力啦那如果说在这一年有这么一点微薄的力量可以帮助更多人，那我觉得这大概就是我最大的一个希望吧。哇，也希望今年在新的一年来临的时候，我们待会儿下了节目之后呢，小凤姐也要好好的来让我们的苏曼来看看今年小凤姐的运势是怎么样。但是在这儿我们要跟我们的苏曼版主一起来跟我们的听众朋友说声谢谢大家，谢谢。